所以有要计时吗？有，我会计时，可是我没有要投影。你有需要看吗？因为八分钟其实蛮长的。欸，大家好，那早上有就是大家介绍过，我计划是那个全民储煤计划。那从就是规划当中，我们发现就是许多煤气改革的困境。啊，就是大概介绍一下，分享一下我的心得。那其实可以发，我接触居里面没有很久啊，那就是可以发现，里面蛮比较少行销人员。今天大概是我介绍了，有提到行销，可能就只有一两位。那我会比较着重在就是有行销和没有行销这一方面来做分享。那我现在可以看到就是在，就是理想上的面积大概比如说灰色部分是全满的，然后实际上可能是这样子，就是比较多的专案其实比较把资源放在内容，还有一些组织，然后行销比较少这样子。Okay, 那我先讲内容。那一般内容有几种，就是单向输出，就是自己做资料，或者是你在一个平台让就是大家都来输出资料，或者是再加上你把别人做的资料再做成一个新的资料这样子，就是 data mining 之类的。Okay. 那内容。在组织的方面，就是可以先问一下，就是你对自己专案的定位是长期还是短期？那如果是短期的话，就是可能比较适合生产，就是比较偏向工具性的、单一功能的，让人家可能按个几下就用完的工具。那它其实是一个比较偏向计划的东西，而不是理想。那也比较没有用户互相互动的部分。所以在这个部分，我说，你是用一个理想的高度来征求你的对，就是团员的话，可能会产生一些就是团员对你这个团队有一些就是误解。OK， 然后在这三个圈，我可以把外部分成大概就是后勤的部分，然后中间才是实际成果。Okay, 那就是每个圈圈就是交叉的地方都会有，就是影响到不一样的成果这样子，这个就必看不多说明。然后回到刚刚那一张，就是现在可能比较多群社群就是大概这样子。那实际体现的结果就是，无法长期持久啊，很多人都是在燃烧自己的生命，或是要休学什么的。OK， 那。我会就是蛮推荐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就是多个团队可以合作，那把后勤的地方就是做一个结合，就是大家都花一点心力，然后把后勤一起做好，那其他的部分我们就可以共享，那也可以共享到就是其他的使用者这样子。那我就是大概来介绍一下，我这个全民储煤计划行销概念。那在规划过程中，我会发现。就是我们先这个计划需要和主流媒体抢诠释权，所谓诠释权就是我们的话语权。那我们 APP 如果说要就是让人家可信任的话，资料是必须是可信的。那怎么样有可信的内容呢？第一个是独家内容，第二个是就是刚提到内容部分，还有跟资料再探勘啊这些的，那我们可能会倾向于后者。就是以平台的方式让大家评分，然后让评论员修出媒体的错误，那把这些东西再整理出一个新的对单则新闻的分数这样子。然后粘着性的部分就是最偏于行销的地方。那这边可以看到整理出一张图，可以纵轴是影响力高低，然后横轴是互动性高低。它这个其实圈圈是我大概随便拉的，但是大概应该不会差太多。然后其实大家可以看到右上角就是比较有发展可能性，大概就是平台，然后资讯外包，还有资料再探勘这样子，还有和社群精密集合。对 ，OK， 那就是大概做一个模拟图。
有的主页是我们今日精选啊，然后像现在故宫的新闻很多很奇怪的新闻，然后右边那些数字就是经过投票还有评价之后整理出来的分数，越高的话代表这个新闻越不客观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就算只看新闻，也不太会被标题杀人法所误导。OK， 然后这个是大家点进去三则新闻，我们可以从下面就是左右滑有内文啊，然后看到发霉分析，就是发霉的项目啊，就是它违规的什么项目，比如说断章取义之类的。那分析就是，比如说以前我们专家要投书的话，可能是隔天才能看到，然后也不一定知道到底有没有人投书。但是现在用 APP 的方式，可以让大家很清楚、很快速的看到有没有专家来打脸。那爆料的话，就是当事人上来爆料，但是需要先就是举名，这是另外一回事。然后如果说没有加入行销的话，一般我们在看新闻画面大概就是这样子，看久可能会无聊啊。然后如果说我们加入一些比较不一样的显示方式，因为那张图就是那样子嘛，有时候也不一定重要。那如果说加入漫画惊吓程度，那对，就发霉指数越高，惊吓程度越高，那这个图可以让大家一起来分享，或者是请作家、漫画家来分享，这样，或者是选择宫廷剧模式，或者是 PPT 推图模式，就是在这样子，同样其实内容没有什么变化下，那我们可以再做一个行销的策略。啊，第一个就可以增加有趣性啊，然后语义翻转的话，就是说我们现在对很多被媒体渐渐多年来污名化的一些语词，比如说像最近才慢慢漂白一点的台独，或者是一些性别歧视上的一些语词啊，比如说裸露是不是一种负面语词？不一定嘛。那是不是可以把这个图，穿着越少的美女或猛男，就代表说是新闻越真实呢？这也是一种方向。然后就是让艺术工作者还有摄影师等等有互相曝光和互利的机会。那其实从APP 的命名方式上，全民传媒新闻、全民传媒计划是一个就是代号，那现在就是用好方法各自办新闻，把客行。那就是一样的，所以我们才需要这么多个领域的专家，还有就是高手来帮忙，谢谢。